所以说，在拍摄人物的头脸的时候，视觉上脸部为重，那么后脑较轻。因此呢，在拍摄侧面型的时候，影像应该须往后偏一点啊，稍微往后偏一点，后头不要留太多，而应该前面留多一点。为什么呢？举个例子，咱们现在对着个墙试试，你把脸对着墙，比如说小屋子，你前面只有很小的一个空间，你把脸对着墙，你会感觉怎么样？喘不过气来。同样的道理，我们应该尽量在前面人物的面前，就脸前面留出一定的空间，尽量要比后脑要大的空间。为什么呢？这样的话可以给我们呼吸感和空间感，因为太狭幅的空间会让我们感觉很局促，这样的话就会显得心理上会感觉不舒服。所以说拍摄的时候，我们应该给予脸部的视线与伸展的余地，这样的话呢，也可以表现有冲力的题材等等的东西。所以说，人物的脸部前方的空间应该是什么呢？前方的，或者说我们去这个，我们说这个是什么呢？表现比较温柔的时候，我们可以说脸部的前部空间，哎，前脑的前部的空间要大于后脑。但是当我们去表现一些比较局迫的，比如说比较压迫的题材的时候，人物的题材的时候，我们人物的前面的空间就要小于什么？小于后脑啊，前面的空间很，这样的话使得画面有失重之感。那么这样，这实际上是不经常用的，但是在表现一些动感比较强烈呀，或者说运动性比较强的时候，那么这种构图呢，我觉得是比较适合的啊。当然，这是种特殊的这种构图方式。第二个，我们说到了主体方式，实际上呢，在拍摄的时候，你看这张画面，其实当我们去拍摄一个人物形象的时候。当我们去拍摄一个什么形象的时候，看后面的啊。当人物在画面中不仅是构图的时候，被摄体的对象的俯和仰，还有倾斜等姿势，往往会导致什么失重和不稳定的感觉。因此呢，可以通过主体自身的肩头作为自己以及作为自身的手及与主体有关的书啊、茶杯啊、扇子等做陪衬，这样使得失重的主体起到稳定的作用。因此，实际上，当我们去，哎，我们去拍摄画面的时候，一个人物他是向后仰的，那么让他的产生平衡感怎么办？就需要借助一些小的道具。这些道具的作用，其作用相当于什么？一个平衡木，它使得倾斜的构图获得了更稳定的一个画面感。就是说，一则增加了颜色，二则使得画面的倾斜得到了一个平衡和稳定。所以说，在拍摄的时候，我们道具的使用。我们道具使用，也就是说我们在拍摄的时候，利用一些小道具，除了增加情绪之外，还可以使得构图更均衡、更稳定啊。所以这个是跟大家那个说一下，所以说这个是跟大家要那个要说的那个，还有主体与陪体的关系，声音还小吗？我现在。我现在这个耳机开到最大了啊！你看啊，主体与陪体的关系，现在我们看一下，实际上如果单纯去掉这个，就是应该是一个视频吧，去掉这个视频的话，那么这个人物本身躺在这儿是缺乏什么呢？缺乏活跃性的，所以说往往我们会在这儿需要增加一个小的陪体啊，小的陪体，增加一个陪体。来使得画面这个平衡被打破，因为单独一个人物啊，因为单独一个人物往往会显得很矮板，所以说我们需要加上一些道具，加上道具来，来什么呢？来加上一道具来什么呢？通过这种加道具的增加，来使得画面的这种啊这个均衡啊这种矮板的现象被打破。所以说，往往道具的作用起到两个作用：一个平衡画面，第二一个我们就是干嘛的呢？增加情绪的。啊，增加情绪，突破一些，增加一个兴趣点的。我们看一下，你看啊，在视觉上，人物为重，景物较轻，因此将人物所占的空间安排的小一些，对景物占的空间则大一些，就可以取得画面。所以说，拍摄的时候，一般是较大面积人物看不到一边啊，等等等等这些东西。我们看这个啊，这个。那我们在明暗深浅方面，其实亮调里面，在明暗深浅方面，大家要注意，在构图里面。深的，我们画画的人都知道，我们想让白的白起来怎么办呢？需要有暗的来挤，有暗的来做。那么这张画面里头，当然这是一张很典型的高调构图的，为什么呢？
我们经常会说，如果画面当中有70%是白的话，或者属于亮调的话，就是属于比较偏高光的话，那么这张作品就属于一个高调的作品。那我们看，在这张作品里面，整个的人物基本上大部分都处在一个，处在一个高调当中，只有这个头发是深颜色的，而且它的深颜色呢，相对于这个白来说，还不是很过的。所以说，但是它都起到了一个画面平衡的作用，起到画面平衡的作用。所以我们在拍摄的时候，也可以通过白黑白的对比啊，黑白的对比，来起到一种均衡和稳定的作用啊，均衡和稳定的作用。好，我们再往下看。所以说，在人物摄影构图当中，对明暗深浅的视觉轻重也有区别。一般来说，深色的都显得很重啊，所以有深颜色的。所以我们看一下啊，我们再看一下，深颜色都显得很重，因为实际上呢，我们这里头掺杂一点啊，拓展一点点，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接受啊，拓展一点，大家能不能接受？就是说，深颜色，其实在那个拍摄的时候，我们可以把色调分为，色调可以分为两种，一种是它的色度，还有一种是它的明度，还有是它的浓度。那么我们可以通过它的这个颜色，包括这个曝光上的颜色的亮度的对比，我们可以制造一种沉重感和一种轻盈感。所以说，我们可以通过这种重色的或者灰色的平衡来对画面的进行一个平衡。所以说，这个时候如果说某一个位置太深或者太浅，轻重不够协调的时候，就可以选择淡色的作为一个平衡啊。如果太深的部分选择淡色的做平衡。如果太浅的话，就要在深浅的里面找深色的做平衡，就是这都是构图语言上的应用。但是严格意义上讲，深底儿淡影与淡影深景都有一定对比性，才能起到增减重量、平衡画面的效果。换句话说，实际上就是一种对比，就是一种对比。也就是说，实际上摄影构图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法则。OK，就是什么对比啊，对比。所以说这里面含含糊糊的吧，因为那个第一次讲嘛，有些好多东西我也不是秩序不是很清晰啊，因为那个 PPT 后来不是我做的，所以就稍微有点乱。不过没关系，就是说那个不过没关系，我们要讲到这个法则就是什么对比，是摄影构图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法则。好，我们继续往下，继续往下。继续往下的话，这个就讲到了。继续往下，我们先这样吧，我们先到这儿啊，先到这儿，因为我不知道我这个讲的怎么样，因为也是第一次讲。我不知道这些问题大家在前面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可以现在可以提出来，然后我尽量给大家解答。那么后面呢，就是讲了一个，后面呢就是一个什么呢？就是一个人物的那个拍摄的一个技术技巧的这个使用的问题，那么后面就跟那个构图没什么关系，因为实际上我没法去给大家讲太多的关于构图的一个原则性东西，但是我们要总结一下构图基本上大致两点啊，等一下我翻一下那个，翻一下那个翻到前面啊，我们先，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先说一点啊，先讲一下构图的基本原则啊，最基本的原则我们总结一下啊，我们进行总结一下。实际上，构图的最核心的原理就是这个斐波那契比，也就是说，因为什么呢？它是人的一种潜在的审美观，只要你出现在这儿啊，这个让人感兴趣，只要这个重要的东西啊，应该说重要的出现这个点上。就会引起人们的视觉上的或者是心理上的兴奋点，啊，兴奋感，就是你一种潜意识的兴奋感。也就是说，只要在这儿，就会让人觉得很兴奋啊，让人觉得这个东西，因为所有大自然的果实出现都出现在这儿，或者说它长的结构比例基本上都是协调，都是这样的。所以说，要么在这儿，要么在这儿，要么在这儿。所以说，你看那个树的果实的话，挂的东西啊，它基本上都是在这个树冠的这个位置。啊，比较多一些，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就会让人们莫名其妙的一种兴奋感和欣喜感，所以说这是构图的一个最核心的原则。而且大家要注意啊，这个比例绝对不是1:1，而是1:0.618:1啊，也就是说它基本上是什么呢？它基本上是类似三分的法则，但是靠中间一点，
啊，两根线往中间靠一点，两边少一点，也就是这个样子，也就是这个样子，往后看，也就是这个样子。基本上，黄金分割点基本上就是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就基本上差不多。只要这根线附近的到这儿也行，到这儿也行，啊，竖线也是这样的，基本上是出现的。你看这个马，它的头出现在这个位置，我们就觉得舒服；你出现在这个位置就不舒服。这就是什么？人们的一种视觉心理习惯啊，视觉心理习惯。再往下，我们要讲到的第二个核心原则就是什么？看看啊，对比，黄色和蓝色实际上是什么？一种对比，对不对？平衡的和不平衡的，是不是还是一种对比呢？因为人是一种矛盾体，你看平衡的运动感、动感的和平衡的又是一种对比，所以说。实际上，在构图上，我们尽量要制造一种不平衡感，在平衡里面制造一种不平衡，在不平衡里面，还有在拍摄的就设色的原则、构图原则上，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个，我们就是掌握画面的均衡和对比啊，深色和浅色的对比，亮色和白色的对比，这都可以被称之为什么构图。啊，这都可以被称之为构图，啊，这都为什么呢？包括一些小的道具的使用，主体的氧，我们需要一个小陪体来压，啊，需要一个小陪力把它平衡。那么主体的单调啊，主体的单调，我们需要一个道具进行一个人物上的破坏，进行一个情绪点的抒发啊，这都是我们在摄影构图当中要。注意和使用的，包括这个啊，明暗深浅方面的等等的这个，黑白对比的使用，实际上呢，所以说在摄影里面一个最重要的使用的语言，包括构图呢，就是对称和均衡的使用，啊，对称和均衡的使用。所以说这个是我下面要讲到的关于刚才构图里面几个非常重要的内容要说到的。好啊，谢谢大家。不知道大家有什么后面的时间，我们可以进行一个互动啊。大家有什么问题，那个我们可以，大家可以留言啊，可以发言，然后让那个老佩同志，你的徐同志给我们这个总结一下，然后我们来这个，我来回答一下，好吧？喝口水啊。稍等一下，我去倒点水去。哈哈哈，回来了，回来了，是把耳麦扔了，然后接水去了。麦交给老 K 同志了啊。我也听不到老 K 说话。对，我也没听到。行，那看看，
那这样吧，这样那个你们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我来回答一下吧。大家有什么问题，就在这个聊天这个窗口这儿，大家提问吧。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提问，我们相对相互动一下啊。说吧。嗯，没有，我就试试好不好使，我没问题。那行，那这样，好了。谁有什么问题？谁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提啊。我这 QQ 好多人说话呀，那个，大家有什么问题抓紧说啊，抓紧说。对呀。这个问题很简单，在拍摄影像可以加滤镜啊，在拍摄人像可以加滤镜，但是这个滤镜呢，看你怎么去加。比如说，我们可以加一个渐变景，因为这种通常来讲，实际上是这样子的。你加滤镜呢，我的建议，我的理解什么呢？我们可以加一些渐变镜，就是说压光用的，比如说渐变灰这种镜子。那么实际上来讲的话呢，这种镜子往往是什么呢？我们可以运用什么平衡光线。举个例子啊，我们去海边拍片子，天空很亮。天空很亮，对吧？人物呢又处在逆光之下，云彩很好，但是呢，由于天空过亮，我们想要把它曝光均衡起来，人物的均衡起来，怎么办？我们是不是可以通过一些渐变灰啊、渐变的这种滤光镜啊、补光镜啊，来制造一种氛围呢？当然，这里面过去来讲，在胶片时代，我们会用到这个什么红镜、绿镜、黄镜这种有色彩的镜子。但是现在来讲，这个不需要，因为在你的那个数码相机，因为大家一定要知道这是数码时代。那么在数码时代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改变你的平衡，也就是说偏红一些、偏绿一些、偏蓝一些，来制造一个不一样的色彩，啊，来制造一个不一样的色彩。这样的话，在使用的时候可以，不是说可以不可以加滤镜，可以加滤镜，就看你怎么选择。比如说，我们可以加一些偏转镜啊，提高它的。这个颜色的这个饱和度啊，等等，这些都可以啊，都可以。对，而且可以通过调色来处理，这是可以的。当然，这里面也有一些技术技巧，那个我们后面讲啊。还有别的问题没有？还有别的问题没有？我现在讲的这个呢，是一个那个大家一定理解，我现在讲的这个构图这个，我只是讲了一个它的基本原理和核心原理。因为有很多的书，我也看过非常多的关于构图的书，那大部分讲的都是什么呢？就是说什么三角形的构图怎么样，曲线型构图代表什么。实际上这里面呢，其实所有的构图都可以归结于画的黄金分割点，然后所有的构图都可以这么来理解，就是说什么呢？我们可以利用视觉引导的线来在平衡当中来制造一种不平衡感。啊，来制造一种平衡感，用手的姿势啊、肩膀的姿势、脸面的姿势等等，来寻找一种不平衡感，要再打破它原有的均衡感，这样的话制造一种非稳定状态啊，非稳定状态，就是这个都是一个这个构图里面的一个基本原理啊。还有什么别的问题没有？说吧，大家说吧，有什么问题说。啊，挺好啊，咱们第一天就有这么多人来听，就非常不错啊，因为这个也是试运行嘛。打破平衡是需要回避哪些位置吗？这个问题呢，其实打破平衡不需要，其实在拍人像的时候。有道是建议，我曾经跟一个那个摄影师朋友聊过，就他拍片子的时候非常有意思，他好多片子拍的都是斜的，但是他又说了，你看我拍的是斜的，
但是我在这里面，你看的片子它又是平的，为什么它有一些小的道具在均衡的作用？所以说，打破平衡的时候需要回避哪些位置吗？记住了，四个角，四个角，你的所有的线条都不能从画面中的四个尖角出去啊，不能构图，不能碰到这四个角。为什么？这四个角会，如果从一个角出发呢，会给人一种撕裂感，这个画面当中就会显得很别扭了啊，画面很，所以说。避开的位置，那就是四个角。在人体摄影上，实际上在拍人体的时候，我要提到一点，人体的拍摄应该是采用一种隐喻的方式或者暗喻的方式，直接表现人体是没意义的，直接去拍人体是没意义的。因为，大家直接看的那个，往往很多东西是这么说：穿着衣服很好看，但是脱了衣服它就不好看了。这是说要是暗喻的方式，这样暗喻的方式会更有利于表现。你看，包括这个微信呐、啊，很多的人体大师，国外的拍的，他们的所有在表现的时候，都往往带有一种情境感和意境感，并不直接就表现人体的曲线美啊，或者线条美啊，或者利用光影的构图等等。那个摄影的构图跟摄像的构图是一致的啊，摄影的构图跟摄像的构图是一致的。能听见喂，能听见吗？吗？哎，老师，那个提个意见行吗？建议是这样，那个比如说这次课讲完以后，然后可以那个能不能把大家那个照片收集一下，然后再做个 PPT，然后给大家可点以可评以一可下。以，这个没问题啊，这个没问题。好嘞，啊，好嘞。行，没问题，谢谢老师。他是这样子的，那个，他刚才说的一个问题，就是建议我把大家的问题收集一下，然后再做一个 PPT，重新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没问题。这个老 K 提了一个问题，说拍摄人像怎么和模特沟通调整互动？因为这个呢是这样子的，那个。我觉得首先要做到一点就是什么呢？要了解被摄体的，就是被拍摄的这个人的社会背景和生活习惯。因为我去过韩国，我参观过韩国的这个婚纱摄影影楼，那么我发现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就是韩国，他可能会，因为他那个韩国的婚纱拍的比较高端啊，它消费很高，很贵，非常贵，而且但是它价位高，给的东西并不多，但是它价位很高，他会花半个小时。甚至更长的时间跟模特进行一个沟通，去讲解在拍摄的时候的一些意图啊，一些包括你姿势，你这么摆，比如说我伸出斜伸出一个手，我想表达什么一种感觉，它会让被摄者试着去找到这种感觉，试着去找到这种感觉。那这样的话呢，这个，这样的话呢，那个，这样的话呢，当就像演戏一样，当。你去说到一个指令的时候，这个时候被摄者自然而然的就会产生一个情景。换句话说，我们可以利用一个怎么讲呢？就是一个情境的方式或讲故事的方式，让他来记住了这种状态。这个时候人物的那个内心呢，或者说人物的这个反应，他会自然而然的流露一种很自然的气息，而不像现在我经常会看到影楼拍片的时候。笑一点，再笑一点，这个我觉得就不太适合了，而是应该用视觉引导，或者去一种引导的方式来做，引导的方式我觉得是比较合适的。大家还有别的什么问题没有？在拍照的时候，通过环境应该怎么引导视觉，画面呈现不凌乱？这里头要说到一点，大家要说到一点就是什么呢？摄影是一个减法，大家记住，摄影是一个减法，在画面当中尽量要排除掉与主体无关的东西，与主体无关的东西，比如说，举个例子吧，咱们后面会讲到这个，后面会讲到这个啊，后面我们会讲到很多关于那个人像的，好啊。尽量要找到一个另外一个人的视点，人的视点，人的眼睛往哪看是引导视觉最重要的一种方式。就是说，你拍摄的模特往哪看是引导视觉最重要的方式。另外，手的方式，
手指向的方向也是引导视觉一个最为有效的方式。当然在这里面怎么样画线呈现不凌乱，这个不凌乱有两种，不凌乱有两种，一种是我们画面本身拍的很干净，非常非常干净，画面里头没有更多庞杂的东西，对吧？这是一点。第二一点，我们如果画面本身环境很杂乱怎么办，我们可以利用前景深的方式把与主体无关的东西给它排除掉，减弱而突出主体。所以说这都是在我们拍照的时候我们应该可以利用的技术和技巧啊。所以说摄影实际上是一种减法，而摄像不同，它要叠加，因为它是连续性的。摄影是用减法，简单明了，不要涉及太复杂的东西啊，不要涉及太复杂的东西。怎么样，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没有？我要说的就是一些清楚的概念，其实很简单，就是关于有没有一个清楚的概念，其实很简单，简，精简到，尽量精简，精简到只有主体为止，或者说最能直接表现主体的形态、意识形态的，包括这种是最好的。另外一个要注意一点，在拍摄的画面的时候，所有的道具的出现是和主体有关系啊，是为主体服务的。你的道具是和主体相成系统去服务的，这样的话你的画面语言大家就能看懂了啊。大家还有别的什么问题吗？嗯，听见这边好吗？我听不太清楚打字吧。好吧，你这个声音太嘈杂了。嗯，哎呀呀呀呀呀，很简单，通过我们可以通过景别的方式。这个他问到了一个问题，老师平时生活中没有好的理论条件，怎么避免周围环境影响主体呢？第一个，景别，我们可以通过拍特写的方式啊来避除环境的杂乱，对吧？这是一种方式。第二一个就是我们通常采用的这个大景深呢，通过控制光圈啊镜头的景深的，可以这样就可以避免。另外一个我们可以选择背景是暗背景，暗背景来把一些东西压下去。为什么呢？我们可以选择比如说拍摄人像的时候背景很杂乱，那么我们可以让模特转个身啊或者什么，把它置于在暗部当中，然后利用曝光的方式保证主体曝光正确的情况下，后面背景不就黑了吗？是不是这些杂乱的环境不就被压掉了吗？是吧？对不对？所以说这都是一种方法。关于这个平时生活摄影当中怎么去做的话，这个我们就得因地而采取了啊。好吧，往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问题我们继续往下讲啊，可以吗？我看啊，看看大家没有问题啊。好的，我们这样啊，我们继续往下说啊。现在网络稍有点卡了啊。好，我们继续啊。我们剩下来看一下那刚才前头几个同学讲到的，就是几个朋友说到的这个构图上的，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构图上的一个怎么做的一个方式。我们看一下这个居中式构图。现在来说可能不会有这种居中式构图，过去来讲是经常会发生的。为什么呢？老的相机呢，我这 PPT 我这弄不了。那个老的相机呢，过去来讲老的相机，我们说胶片时代的，我们相机中间都有一个聚焦环，尤其那种纯机械相机，所以往往会养成一个习惯，把人把那个圈往脑袋上一套，这就作为我们拍摄的构图方式。但实际上呢，我们不说了吗？在拍照的要注意，人物的头顶部分不要留太多的空间。为什么呢？
你把头顶部分的空间留大了，你看人物是不是就偏离了这个视觉黄金分割点呢，或者视觉中心点上？所以说，当我们把头部在拍摄的时候，尽量的把头部的空间留小一部分，把人物往上提，是不是画面就看起来就舒服的多了？是不是看起来就舒服的多了？所以说，这是在拍摄的人物拍摄的时候我们要注意的，就是说什么呢？不要在头顶部分留有太多的空间，这是我们构图第一个要注意的啊，第一个要注意的。好，我说第二个，所以说当人拍照的时候总是会留太多空间，所以说修正它啊，不要留太多空间啊，这是第二。第二个问题，人物方向上，人物方向上，实际上在拍摄的时候，如果人拍人来讲，基本上我们应该是怎么的呢？我们看一下，多数照片都是水平拍摄的，啊，风光摄影啊，全部都是水平拍摄的，这也创造了最完美的感觉。为什么人眼睛看东西它有水平看的？所以说，因为相机是一种方式，就水平支撑，因为相机设计就是水平支撑，而且这也是什么呢？就快门按键在那个右上方的原因啊，右上方的原因。所以说，但是专业摄影师通常采用垂直拍摄的方式，也被称作人物方向原因。这样的术语就是什么呢？所以说我们在想要获得更专业的人像肖像的时候，那么应该是什么呢？竖构图的拍摄，像这位啊，竖构图的拍摄方式，竖构图拍摄方式，因为人，咱们自然说一点，人是竖着的啊，我们人是长形的，竖着的长方形啊，我们讲一下长方形的话，那么你横着拍，人就被截断了，所以说它体现的体量感就不舒服了。所以说，通常来讲，拍人物的时候应该采用的是竖构图的方式啊，应该采用的竖构图的方式。那么第二个原则，在拍摄人物的第二个原则，记住了，永远的一个拍摄的用光的或者构图原则就是什么呢？人物肩膀上的伪阳光，就不论你拍什么，永远去把人物的轮廓边缘制造一个光感，制造一个光感。为什么？我们看一下，你们可能已经听说过肩膀上的阳光的规则，就是大意是什么？户外拍摄人像的时候，你应该背对阳光，逆光摄影。换句话说，就是逆光摄影。这样被摄体的脸部会被照亮。对于拍摄来说的话呢，还有一点大家要注意的就是什么呢？我们去看国外的电影，包括中国的电影像，所有的英雄人物，包括这个所有的正面人物。他在出现的时候，他的背后都会有这么一个很漂亮的光圈啊，轮廓线，是不是？都是有一个很漂亮的轮廓线，对不对？都是很漂亮的轮廓线。那么在拍摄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因为轮廓线这里，我要给大家讲到一个这个原理，基本原则在哪儿呢？人是什么呢？人是动物，人是动物。那么动物，我们看一下动物世界，我们就知道了。一天当中最惬意的生活在哪儿啊？是我们中午的时候，动物捕猎回来，吃饱了，喝足了，躺在阳光下，躺在树荫里头，眯着眼睛很惬意的看着外面的景物。那么你通过树荫下往外看的景物，所有的景物和动物是什么样的呢？是什么样的呢？是不是每个动物身上基本上都会有一个轮廓的光圈啊，轮廓光啊？这样的话。所以说，这种构图方式，因为人是动物嘛，它有一种潜意识的，因为很多东西它是这个我们内心的来源，我们内心的一种愉悦感。所以说，这种光影会给我们带回我们到那个原始的时代，我们非常舒适的、非常惬意的、很舒服的眯着眼睛看外面的那种光影的感觉。所以说，关于伪阳光的原则。是不是我们在去通过我们还原我们大自然生活当中大自然的一种感觉和情感，来制造我们视觉上的一种舒适感呢？是不是这样呢？所以说这样的话，我们就找到了哦，伪规则就是在拍摄人像的时候，永远是让人们怎么这样，它的处在一个光圈下的，而且暗色的背景也有利于什么突出主体。突出主体，把人物，尤其轮廓线，也可以把人物和背景分离开，人物和背景分离开，这样的话，使得人物得以突出。另外一个更重要的，
逆光拍摄的往往人能够睁开眼睛，他的眼睛能够睁开，然后呢他的表情就不会很痛苦，他的表情会很自然很轻松。所以说顺光拍摄的时候，由于人的脸被大量的照射大量光线，他睁不开眼睛，你让他做各种表情往往是很别扭的。所以这种拍摄方式呢往往是比较可靠的，或者说比较常用的。还有一点要提及一点，随着科技的发展，现在很多那个外拍的时候都会使用外拍灯，反光板的使用率略少，但实际上呢有建议，就是说利用一些小型的反光板，在他的眼神里的最后眼神光很重要啊。好，我们继续往下啊，这个我们继续往下，这个我们就过去啊。所以说使用闪光灯，你看它提到了吗？如果你背对太阳，这样就有不错的边缘光的效果，所以的话就轮廓光，轮廓光最主要的就是把人物和背景分开。那么如果略微使用闪光灯，就可以使得脸部有足够的光线，这样的话就可以它与周围的自然光机闪，机内的闪光可以没问题，机闪光一点问题都没有，它补光恰恰足够用，不用太大的光啊，因为它那个指数够低，所以机闪是可以的啊，机闪是没问题的。这个你可以尝试一下啊，逆光图你可以尝试一下，因为咱们的这个单反相机之所以设置一个内置闪光灯啊，机内闪光就是这个目的啊，补光是用的，逆光是补光用的啊。好，我们再往下，第二一个拍摄的非常有趣的原则就是拉近广角镜头。这里头我们要讲到一点，就是什么呢？人是一种很矛盾的动物，往往我们对于一些通常习惯的那个视觉习惯的，我们看的这个习惯了的这个画面呢，我们可能会有一种熟悉感，或者是怎么说呢，就是人的眼睛角度不是45度的嘛，我们对45度的东西，我们45度平时看的东西会缺乏一种兴奋感。所以说在拍照的时候，如何引起本来很平的画面，如何引起这个人物的那个兴奋感呢？那么我们可以利用拉近广角的方式来拍摄。比如说我们可以用一个小广角镜头，就是35的镜头，那通常很多那个国外的很多大肖像大师的人像都是用35镜头来拍的，贴近人物拍摄，一方面它变形不会很厉害，略有夸张，另外一方面由于广角的画面它容纳了更多的信息，使得画面既活泼又有趣啊，既活泼又有趣，所以说采用拉近广角的方式，就会让人觉得很舒服了。所以说这个概念就是指现场用广角拍摄啊，就是不要用广角拍摄，但实际上很多最顶尖的摄影师都使用于广角来拍摄，就拉近镜头，你可以离的距离更近啊，看起来很宽，但是呢，它展示的什么？拍摄环境。换句话说，要实际上在我看来的话。人物往往我会这么去理解这个摄影的一个语言，就是什么呢？我们写文章的时候，这怎么讲？这个呢，往往我们接着往下，后头回答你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在拍摄的时候有这么个问题，往往我们的视觉语言会有这么一个问题，在我们的拍摄的时候，我们往往会除了看到这个人之外，我们还会想要知道这人是干什么的。干什么？这人是干什么的？然后，什么身份？什么属性？他在哪儿？所以说，广角镜头可以给予你更多的信息含量。比如说，这个人坐在这儿，一个侧光过来，一个斜侧光啊，侧光过来，他背后的这些家具和这些典雅的东西，对这个人物做了一个很详尽的注解，以及他服装。所以说，这个人物的属性就被定了。所以说。在使用光，所以说这就是一种镜头语言的使用啊，这是一种镜头语言，这是用镜头语言的使用。往下我们说，拍摄人物侧面的时候，大家记住一点，一定要横拍人物。为什么呢？人物在侧脸的时候，往往需要更多的前部空间，就是脸前面的空间。更多的前部空间，这样的话会给我们产生一种呼吸感、空间感。而竖构图的时候，当我们采用竖拍的时候，人物的脸部的两侧的空间被减小，
会使得人物感觉什么呢？这个人物感觉很紧迫，很压抑。所以说横拍人物侧面的时候，尽量采用横拍的方式，往往会给人感觉更舒适啊，画面更均衡，语言更舒适，让感觉很舒适。因为很多东西是一种潜意识的感觉啊，潜意识的感觉。我们不能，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说，这个东西只可意会不可言传，实际上这是一种潜意识的感觉。所以说我们在拍摄的时候，要符合人的潜意识的审美观和潜意识里面对这个空间的一种体谅感。因为人是动物，人作为动物来讲，它呼吸要有一定的空间，那么它有一定的安全距离，所以说在拍摄的时候要横拍。好，所以说这就是横拍的这个横拍的例子啊，这个我就不念了啊，我们就不说了，往下说。那么在拍摄的时候，这个就是刚才这位提到的同学提到的，说这个这位哥们提到的，说广角镜头拍摄人物的时候，一是变形，二是没有景深，这怎么讲？实际上我们要说到的这一点，这是一个在拍摄人物肖像的时候，是尽量的不要使用广角镜头的。但是在拍摄像类似这个拍摄人物的半身或者大半身的时候，表现人物和周边环境的关系的时候，广角镜头就显得尤为有利了。你在拍摄人肖像的时候，大家要注意啊，就不要使用什么呢？就是不要使用这个广角镜头了。你像这个这一张，这个右边这张照片呢，就是一个50的镜头拍的，啊，50镜头。左边这张呢，是一个105镜头拍的，啊，应该105的镜头拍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发现，你看这个人物的脸就是拍短了，头略微往后仰，这个下巴和鼻子显得稍大一点，因为什么？这是镜头变形的原因。然后呢，这张照片则看起来没有那么大的透视变化。实际上引起透视变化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什么？拍摄的距离，拍摄的距离。所以说呢，而且这里要讲到一点，拍摄人像最佳的镜头就是85到135之间啊，85到135之间，85是最为合适的一个人像镜头。所以说拍摄肖像的时候，尽量选用85以上的，85到135以上的，超过135画面由于这个长镜头压缩空间的关系，所以说这时候画面的这个景别和景深就会被压缩得很厉害，看起来就不会很舒服。所以说在选择拍摄人物那个焦段的时候，拍摄人物肖像的焦段的时候，也要注意用什么呢？用这个长镜头啊，用这个适当的人像镜头去来拍。所以说85到35是拍摄肖像最好的焦段啊，最好的焦段。好，再往下我们继续说啊。所以说你看在电视上有过高端拍摄的经常会说到什么呢？就是说适合拍肖像啊，画面镜头压缩等等的。实际上左边这个50拍的啊，左边这个50拍的，右边这个其实那个等效。所以说这个时候实际上就是什么呢？一定要记住75到200的话，这个镜头的话用85这端或者是135这端基本就够了，再大人物的压缩空间会比较不舒服的啊，会比较不舒服的。另外一个最重要的点，在拍摄人物肖像要为肖像选择更好的背景。你看这两张片子啊，左边这张和右边这张，我们会发现左边这张就显得很凌乱。为什么？这个画面这些枝杈的出现干扰了主体的完整性，就显得很杂乱，而去除掉这些，这个画面就显得相对显得就比较的干净啊，非常的干净啊，画面显得非常的干净，而且看起来人物主体比较突出。所以在很多拍摄的时候，我们要注意摄影是一个减法，去除掉，通过移除的方式，通过改变用光的方式，通过人物背景的方式来什么呢？来整理画面。因为我们在看的时候，因为我们人在看这个画面的时候，人在视觉语言上讲，我们一般喜欢直达主体啊，直达主体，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更突出的主体的位置，而这些杂乱的东西就不必要了啊，就不必要了。好了，就是人物肖像。所以说在拍摄人物肖像获得理想背景，关键就是少不是多啊，记住了，
在拍摄人物肖像获得理想背景就是少就是多啊，少就是多。也就是说，环境当中，如果说我们在拍摄人物的时候，要想获得专业的效果，就要对背景进行精心的改善。比如说，移去背景的某些景物啊，